我们现在用一个海潮的一个例子，所以这边你再重新开一个 sequence， 那这边的名字你就可以给它，这是北关海潮的一个 sequence。那我们预备也是用 SD， 就是用 SD 的规格，然后我们预备也是给到30格29.97，然后我们预备声音的部分也是给到4100。好，然后大概是这样，最大的位元深度可以让你的色彩变得比较细致，可是问题是现在电脑的问题，所以我们还是先不要管，然后按确定。那这个时候会再开一个第二个 sequence， 原来的还在，只是它另外再开一个，这样。好，它会另外再开一个。好，那个效能的因素，所以那个我们用 HD 就好了。那这个 HD 的第一个就是它，然后如果你觉得这个不好看，然后你就换第二个。我到底用了哪一个我也不知道，然后这个第三个。然后这是现场在录影，然后好，然后我们再看第四个，好，那我决定用第一个，那个所以0300，那我们用这一支，那这一支我们可以把它打开，所以这0300你把它拉进来，那将来你可以一样把它装在一个 folder 里面。好，那这个片子这个片子现在蛮大的哦，这个我们现在用的是 HD 的规格，那当然这个目前我们开的也是 HD 的规格，那但是格数不一样，这个格数我们在录影的过程中，这个每秒钟60格，现在开的是30格，所以这种因素的情况下，你这边拉进来的时候，你从这边直接拉进来的时候，那他也会问你是否要匹配，我们就保持现有设置。好，那依照它的规格这样，那个时间的长度41秒，所以我们如果等一下我们把声音放进来看声音多长，然后不一定要编这么长，我们现在只是在学校练习而已。这个是为了节省资源，所以把前面的序列关掉，按叉叉就会关掉。那这个底下用不到的声波就是这个声轨 ，ALT 选它按 delete 也不要了。那个我们这边有一个背景音，2个背景音，然后一个海潮声。那所以你这3个可以把它往里拉到这个地方来。那个所以一个背景音，我们把这个背景音拉到这里，那很显然它没有那么长。然后这个背景音2，然后拉到第2轨。那这边这海潮声稍后一下。好，那个这里有2个背景音，所以你这个时候在听的时候，其实就好听多了。那如果通通都是静音的情况，如果这边都静音的情况下，那其实你看它没有感觉，也就是那个我们在看这个片子的时候，其实一点感觉都没有。那但是你把声音加进来，哦，这样就有声音了，这样就有感觉了。那一个音是比较远的，这个声音其实比较远，然后这个声音其实比较近了。好，然后那所以我们放了一个远一个近的这个声音在这里。那背景的这个声音，我们只要切到这里就好了。所以 Shift 到这边，然后选这2个，然后 Ctrl K， 然后再选这2个，按 Delete， 减少一点资源。然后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去让你的音频混合器打开。打开之后，那这是第2轨嘛，对不对？就是 A2 这一轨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选到 A2、A1。那这个地方我们再来看它的时候，那这边就有声音。A2 我们让它稍微小一点，这比较远的声音。那比较近的声音稍微大声一点，所以这边你就会听到一个嗡嗡的声音在背后，这样。好，然后前面的声音就会开始有声音的层次出来。好，那个就会比较有声音的层次，因为海浪不是只有这一个波，海浪到处都在发生，所以有的声音比较远，有的声音比较近，这样。好，那你就可以去做这样的处理。来，画面还给各位。还有一个东西叫做波浪，就是这个波浪。这个波浪没有那么长，它就短短的，这是波浪。那你进来的时候，我们倒带哦。那我们从这边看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有一个波浪在这里进来，对不对？所以这边有一个波是 OK 的。我们先把这上面2个把它灭掉。这里有一个波浪没有问题，然后这边又起一个波浪，准备进来在这里。好，那所以这里你可以按 ALT， 然后往后推，它就产生一个波浪。所以这个地方又进来一个波浪，然后接着就没有了，然后接着呢到这边又一个，所以按 ALT，
然后再往后面再拉一个，这样。好，那你看到有波浪来的时候就送一个进去，这样。好，又来一个，所以 ALT， 然后再送一个。那尾巴这个地方就切掉了，这样。所以按 Shift 走到这里，然后选它 ，Ctrl K， 那尾巴这里就切掉。那这个是主声道，那其他的东西都是远远的声音。所以当你正在放映的时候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把这个声音把它拨小，这样。那主声道维持。那所以这时候。远远的声音太小声了，那所以这时候再把远远的声音，哦不，因为我mute，好了，好，那所以这个你要把它记得打开，然后这个时候再来听，那你的海浪声音就很丰富了，这样有远远的声音，对不对？然后再切过来，带出主要的浪涛声音，所以那个你就可以利用这种方法，然后去混合整合各种声音，然后感觉好像你在现场录音一样，好。那事实上根本不是它的声音，好，但是经由合成那产生的效果，然后可以跟真的一样，这样看懂了哈？那事实上这个声波都一样哦，那事实上海浪都一样，好了，没事。那个到最后就是一个输出的一个动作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那个声音的合成的部分，那个。